那年雨季是你我的交错点，是你让缠绕着我的乌云消散，转变为晴天。那么这间咖啡馆就以你喜欢的晴天为名，晴天咖啡馆。黑暗中的太阳，爸爸，就算明天要去流浪，听说真心可以把忧伤融化，放在心上，爱是黑暗中的太阳，再过个几年。